主队身份。哈德森本赛季穿零号，上赛季十四号。镜头也是给到了老哈，跟哈大帝两个人呢也是非常的熟悉啊，作为常年征战于 CBA 的老将。让这开场没有想到这样的一个结果，球给哈德森呢，连续的围绕着去做文章，转移到外线，贾成漂亮，老哈调整以后三分球，本赛季的第一次得分，来自外线的三分，刘冠森中转之后给到哈德森，三分球，好球，漂亮，从篮下绕出来，连借两个掩护。甩开防守队员，这边自己的抢断，哈德森判断到了出球线路，给到陈培东，好球，漂亮！老哈很聪明，不断的靠着你，靠着你，靠着你，这个球就不让你去做一个动作，没办法。哈德森再来，漂亮 ！Triple Q， 老哈还得靠哈德森啊。战术设计，剩下的三名队友呢是在三个不同的位置把人拉开。哇，这边绕开之后又是大打小内线，好帽，漂亮！老哈这球很聪明啊，故意的卖一破绽，把你放进来。上半场总体来说失误控制四个可以接受。小池大来了，中距离也开了，打这种相对的配合的生疏度，一打一个准，好球，漂亮！打成这个球啊，把对方给气的呀，大家看，三分，好球，舒服，接掩护，三分球，漂亮！今天老哈炸疯了。有反击的机会，刘冠村起飞，好球！这是除了第一节之后越投越好，八中一之后连飙了好几个三分，好球！还得干活。哇，三分球死死咬住，看一下刚才发生什么情况，镜头并没有给到哈德森落地的这个绕掩护之后给谁，发了一个大斜线，来看一下哈德森的三分球，好球，漂亮、没问题、很容易被断下来，再来看贾成的掩护、所以每一个环节都必须做得很好，所有人要很好的完成自己的任务。组长上来拍了拍、哈德森，哇，一米远的位置，哇哇哇哇，文彦豪这表情说明了一切，太横了，哇，高位掩护，陶林可能都没有想到哈德森会在这个位置上直接投篮了。场上的球员所有人都知道这球要给到哈德森，对方掩护之后不放，上队抢两分，哦，这球算进吗？不止三分啊，